你们那边还好吗？一切都平安，太谢谢。都好啊。你怎么知道希望之声的？就是我们属于农民嘛，安徽那边听收音机听到的。我姓吴先生啊。哎呀，太谢谢你了。因为那个声音如果大一点了，如果是调好一点了，我相信这个地方的一个岁数大一点的人呐，像我们这种年龄的人呐，40多岁的人，听的还是比较多。我们都喜欢收听嘛。我2009年出差到北京，当时正巧碰到10月1号，网络的封锁是非常的厉害，基本上是完全不通的。还好我带了一台短波收音机，当时呢，我在没有网络的情况下已经3天了。当我打开收音机，我所知道的频率里很多都是被干扰的，但是你电波是靠电离层反射的，在某些角度还是收得到。当我清楚地收听到希望之声的当下，我马上眼泪就流出来了。原来在这种环境下能听到自由的声音是这么的可贵。08年4月份我记得非常清楚，好像是从4月9号开始，希望之声在中国的播出所起的作用几乎和9年前的 RFA 起到了同样的作用。我在国内呢，可以听到希望之声的声音，让我了解到了很多外界的这种持续的努力、不间断的努力，而且希望之声能够向大家讲清楚很多没有想清楚的一些问题，非常容易的帮助我们理解这个事情，理解中国为什么不公正。短波透过天空的电离层传播可达上万公里。根据中共官方统计数据，中国大陆约有5亿台收音机，其中许多有短波收听功能，而每台收音机服务的对象至少是一个家庭，普及率高达93%。在中国，中小城市及广大的乡村，短波被广泛的收听。短波广播首先意味着就是快啊，而且就是说以最快的速度把外面最新的消息传达给你的一个途径就是短波。这么多年来证明短波广播是无法完全切断的。我很高兴在中国的上空可以永不消失的电波，这个电波呢就是希望之声国际广播电台。这家电台呢，我是经常听他们的广播，他们的广播完全是独立的，不受任何外界影响的，传播真相的这样一个电台。美国民主先驱托马斯·杰弗逊曾经说过，公众知情是民主的必要条件。我们认为自由世界能为中国做的最好的事情，就是给中国民众提供大量的、及时的、真实的资讯。希望之声从2004年开始，透过台湾中央广播电台对大陆播出，一直到今天。中央广播电台拥有强大的发射功率。像我自己呢，也是离开中国以后，没有了新闻封锁，才知道了很多事情的真相，想法自然就改变了，包括对台湾的民主自由这方面的认识。现在两岸互动这么频繁，如果大陆能够从中共的专政体制改变成台湾的自由民主体制，这样我们台商到大陆做生意也会更有保障，我们也不会整天受到飞弹的威胁，而小朋友们呢，也可以有一个安心成长的环境。我相信台湾人有能力帮助中国民众获得不受审查的自由讯息，从而促成中国的改变。希望之声的使命就是打开中国，20年后历史会记得，中国会记得，谁在中国人民最需要帮助的时候帮助了他们。挽救生命是您可以做的最好的事情，挽救生命是您可以做的最有意义的事情。台湾的朋友们，我代表所有的中国人，谢谢你们。